秦晨在血灵池觉醒的过程中，意外发现了灵髓晶，埋头沉迷寻宝的秦晨误入了女生觉醒区域，还好巧不巧的遇上了幽千雪。小姐姐惊讶之余，杀心顿起，完全能理解秦晨小哥的解释也太苍白了，同志们，男生道歉最佳错误示范来了。只见秦晨他3分讥笑，3分凉薄，4分漫不经心，厉害了，这个表情成功的激怒了幽千雪。本想一走了之的秦晨被小姐姐追杀，他使用了封禁阵盘，秦晨颇有点投鼠忌器，担心动手被阵法传送出阵。不过小姐姐不依不饶，使用3阶封锁阵困住秦晨。慌乱中逃跑的他遇见了灵山，这个真是官方是嫌目前还不够乱吗？好在灵山原本和秦晨就关系匪浅，灵山帮助秦晨掩护，没想到幽千雪追随秦晨来到这里，这2位美艳大女主会因此起冲突吗？秦晨闯入女生区域会被紫薰公主发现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